好的，欢迎回来，今天的第三场比赛，那准备要登场的呢是 J Team， 然后对上的是 S 9。但在比赛开始之前呢，本赛事是由 Red Hacker 旗下共同主办进行赛事的转播，由中国信用银行赞助播出，在脸书的官方粉丝团以及 Low Esports 都有相关的赛事资讯。那在年底之前呢，刷中国信用英雄联盟卡享指定的游戏、影音、动漫、数位购票、云端储存最高10%的现金回馈，那包含的是产品的回馈以及加码归户上限，每个月有300块钱。那当然在这个平常打 low 的时候、看片的时候呢，刷这张。也有最高10%现金回馈，在9月30号之前呢，这个信用卡的新户申办，消费满额再送刷卡金的500元。好，谢谢老三。哦，有这个卡面新的吧？好像是提摩的，提毛，哎，提毛队长，对，而且是蜜蜂，蜜蜂的蜜蜂帮的哈。那大家也可以再自行申办一下，这个也是蛮可爱的卡面，蛮可爱的。那当然，经过到了已经是赛程走，在今天赛程已经走了一半了嘛。那这一些所谓的中间队伍，包含的顶跑族群，要慢慢的登上台面来了，因为等一下也有前半段的碰撞嘛。是。那这把比赛对于 Sam 九来说，可能就稍微辛苦一点了，比较难受，对，有点是下旋打上旋。哇，那。因为下旋有点弱，就是我回去想了一下，下旋好像有点弱。那因为他们那个，你知道他们那个老板啊，那如果这个是下旋之石怎么办？那你知道那个老板就是因为觉得下旋太弱了，所以就整队砍掉，整队砍掉，好狠，只留一个，好狠。好狠，那当然 以 J Team 的角度来说的话，当然这把应该他们只要正常发挥了，对 J Team 或者是 J Team 的粉丝来说的话，当然应该这把是他们信心十足的一场比赛。嗯，好的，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在今天第三把比赛的登场战队台北 J Team 上的是 Rock 哦，然后、okay. 打野的空月，然后中了 Uni Boy， 下路的小 V 跟恩硕。对啊，这中上也不就是那个吗 ？Mating 吗 ？Mating， 换了一个 Rock， 突然觉得这不是 J Team 是 Mating。而且这一季其实当时我在看那个片头的时候，我就觉得 Uni Boy 换的这个发色其实就挺帅的，嗯，对吧？蛮适合他的。对，那当然，当时 Rock 在登场的时候，其实还算是未演先轰动吧。就是那个时候在社群上面的时候，大家不是那个 J Team 的粉丝团有 po 了一个照片，是，然后是一个黑的背景，这样就是黑的那个人物的 P 图这样子。OK， 那就完全藏不住，大家一看就知道，这是 Rock 吧？一看就知道了。这藏不住啊！对，完全藏不住，无处安放的魅力啊！哦、你以为你躲得起来吗？你像什么黑暗中的萤火虫一样？哎、那当然，讲到台北 J Team 的话，其实我觉得可以特别提一下的是空月在目前开季看这两场比赛的一个状态吧。他看起来现在手感火热、啊，还可以。因为上一季的时候，或许是刚到嘛，就、虽然说跟暖男就 Uni Boy 是老搭档，应该说就是融入团队了吧，就是。主要还是中路吧，熟悉的中路最对位。我觉得是中野的配合可能磨合完毕了、哦，所以导这个算是让 J Team、哦、在目前看起来的开局、哦、算是相当不错的。好的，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到的是 Sam 9的选手阵列，上位的 No Name， 然后打野的阿拉西。大家对于阿拉西可能还是印象比较深刻的、哦，就是之前的偷龙、偷八龙等等的、啊，然后大家会对阿拉西比较深刻一点。算是我觉得他算是 Sam 9的大腿啊。阿拉西，我觉得阿拉西，但因为阿拉西中间其实他表现了一阵，他有秀完嘛，对不对？然后中间有一阵子之后，他好像就是先有被稍微换下来，稍微休息一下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以 S 9的这种选手轮调来说的话，就不太清楚说他们到底怎么分配的。嘟嘟，对，然后中路的 Lazar， 下路的话是嘟嘟，然后还有阿星。然后以双人线来说的话，帮观众补充一下，如果我的资料没错的话，这两位应该是台湾的选手。哦，这样我应该是台湾选手，其他的话应该是应该是马来西亚的，就是只有双人线是这个台湾选手的组合， okay. 对，所以其实这两位选手的表现也算是可以后续再稍微期待一下，因为毕竟在前面的比赛里面的话，嘟嘟是有拿本赛区比较少见的那个应该达瑞文吧，他好像他达瑞文打路仙没什么印象，应该是路人吧。可能是这个叫什么影视的奇才哦， oh. 对，就是 S 9到了这个上一季，可能没办法拿到胜利之后请出来的这个影视的奇才， okay, okay. 但他们前面的比赛其实有一把，这个应该是打 BYG 吧，那时候他们是拿了达瑞文来对路西恩哦，其实是一个可以对局的线，可以打，这个对局是可以打的。那接下来看到是 J Team 在边角上面的话 ，ban 的达瑞斯 ，ban 的关 ，ban 的李星，然后首选的是维尔哥。不过悟空因为 S 9 ban 掉了嘛，现在有没有比较好的打野？因为右边的话其实 ban 两只打野塔利亚跟悟空哦。对，能打。打了修李星哦，李星没了吗？熊吗？圣特朗德跟熊呢？打的进攻一点的话可以是熊，不过似乎这一把阿拉西想改变一下玩法。特朗德 OK， 对，选一个特朗德。然
后瑞纳达，瑞纳达还可以配克里斯达、哦，所以其实 Jetting 现在是要想一下是否要在这一手把克里斯达拿走。当然有另外一个选择是 Jetting 现在有没有三纳坦肯吉或者是三纳加 X 的一个阵型。嗯，我觉得三纳坦肯吉还蛮配维尔格的、嗯，我自己觉得。对啊，但也可以不选，也可以再看一下，看要不要选纳蒂鲁斯，因为我真的觉得纳蒂鲁斯打这个要看 AD 的。就是你纳蒂鲁斯单打就是瑞纳达不好、嗯，但是当你纳蒂鲁斯配上有就是维尔哥这种首歌的凯特琳、拉克斯、啊、还是摩根纳，这个是怎样帮小 V 完成上一季的心愿吗？好、哦，结果好像是跳掉了，可能是选错了嘛，不知道。但就是我记得上一季的时候有玩过一把，就最近的时候有玩过一把，直接炸掉嘛，因为那个时候下路线就是没有赢的那么多，所以当时凯特琳的阵型是没有赢的，因为那个时候大家都在抄 T1 那个阵型，没错，就是什么凯特琳，然后不管拉克斯、拉克斯摩甘娜下路速推，对，因为以前在这个之前的比赛里面其实也有看过类似的阵型，下路的速推，然后你可以拿塔皮拿钱控龙滚超级雪球，对对，你的那个钱会滚得很快，然后你的轮转什么的都比对方快一步，没错，所以其实那个这个阵型是可以玩的。那当然相对来说的话，容错率也低。这版主要还是那个血量的 buff 啦，没那么好，凯特琳变得没那么好压人，嗯、对。所以应该没什么队伍，比较不太敢选。我觉得说不定他们等一下就选选看。虽然刚刚看起来是跳掉了，刚刚看起来跳掉了。他选下去很像是来帮小 V 平反，就是兄弟，我挺你啊，我挺你这一支，好不好？就这一支了，就这一支了，拿回你的信心。就那个什么，这时候季后赛玩的嘛，对，或者什么的，来，就这一支，让你报仇一下。是，但现在看起来的话，还是那几支在称霸啦。应该是刚卡了吧？我猜。或者另外一个点就是，他可以想一下，在决定这边，因为蓝色方你可以先把可能克里斯塔拿走。是。然后刚刚有提到的是三纳加。某一个对，或三纳加什么，你知道，瑟拉芬，应该还是加坦肯吉最好。对，加坦肯吉觉得是最好的，或是克里加一支随便，纳蒂也可以。就不管你是不是会打药，对，反正我就是直接秒了。不过看台北 JT 的表情，应该这个问题短期内就可以排除掉。当然在，在我自己很期待的是在 Rock 这位选手的登场上面。他要拿什么东西来应战哦？因为前面我们看过 Rock 哦，对，我对他印象也是他基本上什么都玩的还可以，厄萨斯等等，就厄萨斯就应该都玩的还可以啦。是，但就是他现在的给我的感觉就是，如果说顶级选手在我这边拿十分的话，啊，他这边大概是拿个七分这样子，那听起来也不差，对，就不差，听起来也不差，但是不是特别的好。你这个其实回力镖先甩出去了嘛，就不差，咻，先甩出去，那也不是特别好，啪就打回来了。但你觉得他差呢？差就他差的地方在哪边呢？就他可能需要再改进哪一些地方？可能是底子不够，那就是改不了啊。哎、那也没有办法。哦，我大概懂你的意思，因为他其实也打很多年了啊、哦，就是他的优缺点很明确，他的上限就开在那，但他的下限也不会很低，就是这样。就是一个很稳定的上路，对，一个稳定的上路。简单来说，很像是那个什么，就那个公司里面那种老油条的那种感觉。哎、欸這個，我觉得被冒犯到了，啊，抱歉抱歉。其实我刚刚听到是有点生气了，没有。但另外一个点吧，我觉得 Sam 九，当然大家观众可能会觉得 Sam 九在这把比赛是很难赢下来的，就是论 JT 目前的战绩，论。选手的对位就是比较现实面，就是可能就是今天来赌他可以撑多久，就很像确实我跟馆长现在要打个擂台一样，你要赌我多久不会倒下哦？这个哦，你最近有在练吗？我可以，我觉得可以下比较久，大概三十秒，我现在身边有个三十秒，那你是很看得起我哎，那没事啊。但另外一个点嘛，就是以前我们大家都会说什么围绕在小 V 身上投资的比较多，在 Jetting 的战术上面，就是什么围绕在小 V 啊，然后给他拿一些大 C 啊等等，什么亚菲利欧等等的，或吉恩克斯这种、okay. 让他去大 C 的输出。其实，在这个版本，我反而觉得让空月 Uniboy 两个去当发动机，然后围绕在上半区，让小 V 去打一个比较发育型的，我觉得就 OK 了。我觉得小 V 打团 OK 啦，他会打团，但是不要过度的依赖他，给他过大压力，嗯，他发挥的不会特别好。所以像你说的，让他选那种对线平平的就来打团的，这种是最好的，让中野去掌握整个游戏的节奏。我记得Jetting 之前有一那个吧，空月的那个基亚纳吧，我觉得就是有点这种意味在，就是让
他能秀的时间点，你就跳出来尽可能去秀，就空越这个点。所以包含 Uniboy 只要能够就是这个中野只要动得起来，其实目前以 JT 的这种态势看起来的话，要拿下一场一场胜利应该是没什么问题。另外一边 S9 可能就要小心一点了，因为现在看起来的火力吧，就是 S9 不管是双人线亦或是中野的对局上面的话，说真的难，有点难跟台北决战队去抗衡，真的是有点难。选角比较新颖啦，就是在 S9 提供给 PJ 赛区的是比较不一样，大概就是选角，他们愿意去尝试很多不一样的阵型，包含了我们刚刚前面一直提到的，就是达尔文这个角色真的在 PJ 赛区是几乎没看到的，就不知道是选手不玩呢，还是说因为这种角色不好赢。我自己 rank 遇过，就是对面也是陆仙加那个纳米，然后就是我的下路选那个达尔文直接贯穿。就是直接把对面贯穿了。达瑞文打陆仙好像是一个，就是主要是你陆仙不能乱滑上来。哦、为什么陆仙纳米强在，他可以滑上去配纳米那个一套的那个伤害特别的高。对。但是当你遇到的是达瑞文，你滑上来第一个你吃了达瑞文的一拍下来，然后辅助的是一只有控制的直接跟控，然后达瑞文就往前 A。对。那你这个陆仙是很难玩的。就我问过一些 AD 玩家，然后当然我也看一些。就比赛的解说嘛，然后他们都会讲说，就是哦，达瑞文好像是达瑞文，就是他们是一个默认的 counter， 就是哦，达瑞文选的路线，我要正面跟你硬打，就是我能刚得过你，但是问题达瑞文的问题就是一个是熟练度，嗯，很少有人能把他玩得很好，没错，因为要接斧头，然后再来是他本身不带位移，而且他只要死掉，他的那个瑞文联盟就是他叠的那个层数对会没了，会减半，我记得还是没了。就是基本上他的那个钱是要一直滚，你才有办法把这角色玩起来，基本上是这样子。他需要领先很大的经济，嗯，而且这个其实因为针对达尔文这个点，因为当时因为路西恩纳米这个版本当时是太强嘛，对，然后因为现在大家愿意开用达尔文去打，然后我还有去特别找了一些德莱文专那个达尔文的专精玩家，他因为隔壁棚叫另外一个名字嘛，是，然后我就看了他们那个这个解说，他什么你要什么面朝哪边啊，然后什么流双 Q 啊，干嘛干嘛的，然后他就可以无限丢刀，然后什么对，你要怎么去瞧那个刀的位置，会让他怎么接。我看了好多，因为我就怕哪一天出了之后，欸、对我们没有不理解这个角色。但说真的，达尔文的难度真的很高，就是像老三刚刚讲到，你非绝活哥基本上不会出的。就是你像我，比如说伊瑞这个英雄，对，我自己也有练过一段，我发现那个英雄就是你一天要玩个大概三四把，你才能够一直掌握住这个英雄。嗯、那达尔文呢？我觉得一天至少要玩个大概六把以上，你才有办法每一次那个斧头飞到哪，你都能掌控。他要瞧刀位啊，就是对对对，你那个飞斧那个刀位，你要想办法把那个圈圈一直画在你走的位置上面。对，而且如果你没办法双斧在那边一直飞的话，對對對，你的伤害差超级多。没错。然后团战又比较不好打，因为你要控斧头，你要去看站位什么的，所以去发挥你要走位，你又要控斧头，太难了。好，那我们回来 BP 之后是直接走到第三个 BP 了，已经是左边 ，OK， 是一个 GP， 然后再一个库奇，直接出中上，哦，其实挺发育的哦，直接把发育拉满呢。那以平衡度来说的话，这时候下路应该就会选择一些进攻性比较强的这个下路线，还是也要发育？这个是这样，人马阿拉西的角色吗？哇，特朗德走上，特朗德走上。不会吧？我刚刚一看就觉得怪怪的，人马打 GP 也不合理，还是人马上路，特朗德打 GP 也不合理，就都不好打，还是人马上也不太可能，应该也是别的英雄，因为刚刚的话看起来他们是库奇船长嘛，那我自己就会有点小担心，因为我觉得他们要最好其实那边是选克里的，克里斯提速，直接提速。还是他其实是像克里斯塔，只两个都蓝色皮肤，然后按错了。哦，因为人马也是蓝，然后眼睛发光。克里斯塔不是绿色的吗？克里斯塔蓝色的 啊，是吗？他是像阿凡达一样蓝色的那个皮肤啊，然后暗影岛的组合。我怎么记得他是绿？我怎么记得他是绿色的？蓝色的，因为他跟瑟雷西一起是绿色，所以是暗影岛夫妇啊。没有，瑟雷西是绿色的，克里斯塔应该是蓝色。完了，你现在搞得我现在突然蓝绿蓝色绿色我分不清。没关系，不要分这个，不要分这么细，不要分那么细。Okay, okay. 讲回来，就是我刚刚原本要提的，就是在于左边 JT 选的其实已经很发育，他们会不会在下路线会需要稍微把速度拉回来一点？还是其实老三觉得就是完全发育线也没关系？我觉得他们打 S 9发育没关系，因为不会被处罚的，就是比较现实面就是 S 9提不了速，就他们很难提速。我刚刚想到了，就可能小 V 会拿个 EZ 这种的，就是让就是自己玩，然后就看四五 S 9 ban 什么留给他什么。对。OK， 好，那这里接到一个消息是，好像是有设备有小异常的一个情况哦，所以当然也希望这个状况可以赶快的排除。那我们先广告休息一下，那待会回来呢，就第三把比赛的 BP 环节喽。
never enough. I try to take you through to the end and love you till the end of time. You always get what you want. That I won't stop fighting till you understand that I'll love you till the end of time. I was facing intimidation, but I stuck to the basics. None of that public relations. The rest of y'all was out on vacation. No debate, no conversation, no invade. This slobber nation. I was tested, invested, and blessed, and you guessed that I made it.
your call. And all I've been risking all. So tell me where to go. Tell me where to go tonight. The cold is caving in. My patience paper thin. So tell me if it's wrong. Tell me if it's wrong or right. CTBC Bank is Taiwan's top financial institution, but we're not stopping there. We're crafting an international brand and already have over 370 outlets in 14 countries. We are by your side, ready to embrace the future.
Just as I devoured a city, I will devour your world. CTBC Bank is Taiwan's top financial institution, but we're not stopping there. We're crafting an international brand and already have over 370 outlets in 14 countries. We are by your side, ready to embrace the future. Evils, ancient and deadly, exist in every corner of the world. They have made themselves comfortable, taken what is not theirs, gorged on the suffering of others. I will face them all and crush them. Lord of the Waters, grant me swiftness for this trial. Joy, unceasing and forever. That was fast. Should I have held back? Ha! The epic of Mila does not end here. I slay foes the size of mountains. You were fine, I guess. Ha! Give me five, demon. Ow! That was way too hard. I will face the great villains of myth and live forever in song. Prepare for death! Now you know what you're up against. The seventh layer. May you find joy in the world beyond. I hope the heavens are watching. I hope they're nervous. She's already made her presence and intentions known. There's no need for any further introductions. Welcome to the Belveth Champion Spotlight. Belveth's passive is Death in Lavender, which has two components. First, when Belveth takes down champions or large monsters, she gains stacks of Lavender, which grant her permanent attack speed.
There is no cap to the amount of attack speed she can gain, so the more Belveth consumes, the quicker her victory will come. I will pick this world clean. Second, after using an ability, Death in Lavender grants Belveth bonus attack speed for her next two basic attacks. She can hold up to 6 stacks at a time. Belveth's Q is Void Surge, which allows Belveth to dash and deal damage to all enemies she passes through, applying unhit effects to the first target hit. Void Surge allows Belveth to dash in 4 different directions, with each direction having its own unique cooldown. Cooldown for Void Surge scales on attack speed, so make sure to take advantage of Death in Lavender to speed up the inevitable doom of all of your enemies. My world awaits. You cannot dash through walls with Void Surge while on an empty stomach, but more on that later. With her W, above and below, Belveth slams her tail to the ground, damaging, knocking up, and slowing her enemies. If a champion is hit, above and below will refresh Void Surge in the direction of that champion, giving Belveth an avenue to gap close and finish her prey. Be gone! Belveth's E, Royal Maelstrom, roots her in place while she channels a storm of slashes around her that targets the lowest health enemy, minions and monsters included. But be advised that Belveth would never make herself a sitting duck. Royal Maelstrom also gives her damage reduction and lifesteal while doing increased damage based on the target's missing health. Much like Void Surge's cooldown, the number of slashes scales with her attack speed as well. Belveth is not all monstrous. She has a regal side to her and carries herself as any empress would. Who knows, maybe she'll even invite us all for a nice feast or something. What is that? I'm in danger. I guess we'll just finish this champion spotlight out before we all meet our dooms. Belveth's ultimate is Endless Banquet. Its passive allows Belveth to deal true damage on every other basic attack on the same target, regardless of what form she's in. This passive stacks infinitely, rewarding players who keep their eyes on the prize and take down enemies one at a time. Shifting targets will break your stacks, so make sure to choose your meals wisely. As you've already seen, takedowns on champions, as well as epic monsters, leave void coral that Belveth can consume to take on her ultimate form. I will use you well. Once consumed, the coral will explode and damage nearby enemies, as well as grant Belveth a stack of lavender. While in her ultimate form, Belveth gains an increase in her max health, attack range, total attack speed, and out of combat movement speed. As we hinted at before, once Belveth has filled her stomach and assumed her true form, her Q, Void Surge, will gain the ability to pass through walls. Nowhere to run. Now you may be asking, are other void beings safe from Belveth? Nope. If Belveth takes down a void epic monster and consumes its remaining coral, she receives an empowered ultimate that allows her to stay in her true form for a longer duration. Void coral from a void epic monster also allows Belveth to repurpose minions that die around her and have them reborn as Void Remora, ready to march down the lane and devour. Eating multiple coral will refresh Endless Banquet's duration. Consume, grow, and renew. Of course, if Belveth's ultimate were to time out, she'd lose all her bonuses and empowered Void Surge. When playing Belveth, make sure you're as calculated as she is. While she has the knowledge of millions of years of history within her, her physical body is still new to this world. Belveth is rather weak in the early game, but will grow in strength and power as she consumes more and more. I will remember this. When jungling, make sure to eat as many large monsters as you can to maximize your stacks from Death in Lavender. Belveth's ultimate form gives her a powerful boost in presence and sustain. She's stronger in it than not. Don't hesitate to farm it out until you hit level 6. There's a certain mastery behind it. Let me taste your pain. In the mid-game, look to prioritize killing Rift Herald or maybe even Baron, as they'll make Belveth uniquely stronger with a longer ultimate duration, as well as grant her Void Remora that amplify her pushing power. Every morsel of this world will fuel our metamorphosis. Belveth's here for her sole mission, to devour the world, so it's not surprising that she isn't the best in team fights, especially when she's not in Endless Banquet. Try to look for opportunities to split push or take on 1v1 skirmishes where your prey, I mean enemies, are alone. If your enemies can't handle the Empress, continue to chase with Void Surge and stop them in their tracks with Above and Below, gaining a refresh on Void Surge should you need to close the gap again. Continue the onslaught with attacks to make the most of Endless Banquet's passive, and once your target is low, execute with Royal Maelstrom to finish the meal. Then move on to your next.
When in doubt, not that Belveth would ever have any doubt, consume. Such bravery will live on in me. Belveth is the summation of everything the Void has devoured. Her existence marks the beginning of the end, and her victory is certain. Are you ready to drown in the Lavender Sea? Your Empress awaits. Discover more about Belveth in the links below. The Void demands that I exist, and so I do. CTBC Bank is Taiwan's top financial institution, but we're not stopping there. We're crafting an international brand and already have over 370 outlets in 14 countries. We are by your side, ready to embrace the future. CTBC Bank is Taiwan's top financial institution, but we're not stopping there. We're crafting an international brand and already have over 370 outlets in 14 countries. We are by your side, ready to embrace the future. Your world.
am the end of your world and the beginning of mine. CTBC Bank is Taiwan's top financial institution, but we're not stopping there. We're crafting an international brand and already have over 370 outlets in 14 countries. We are by your side, ready to embrace the future. Evils, ancient and deadly, exist in every corner of the world. They have made themselves comfortable, taken what is not theirs, gorged on the suffering of others. I will face them all and crush them. Lord of the Waters, grant me swiftness for this trial. Joy, unceasing and forever. That was fast. Should I have held back? Ha! The epic of Mila does not end here. I slay foes the size of mountains. You were fine, I guess. Ha! Give me five, demon. Ow! That was way too hard. I will face the great villains of myth and live forever in song. Prepare for death! Ha! Now you know what you're up against. The seventh layer. May you find joy in the world beyond. I hope the heavens are watching. I hope they're nervous. She's already made her presence and intentions known. There's no need for any further introductions. Welcome to the Belveth Champion Spotlight. Belveth's passive is Death in Lavender, which has two components. First, when Belveth takes down champions or large monsters, she gains stacks of Lavender, which grant her permanent attack speed. There is no cap to the amount of attack speed she can gain, so the more Belveth consumes, the quicker her victory will come. I will pick this world clean. Second, after using an ability, Death in Lavender grants Belveth bonus attack speed for her next two basic attacks. She can hold up to six stacks at a time. Belveth's Q is Void Surge, which allows Belveth to dash and deal damage to all enemies she passes through, applying unhit effects to the first target hit. Void Surge allows Belveth to dash in four different directions, with each direction having its own unique cooldown.
cooldown for Void Surge scales on attack speed, so make sure to take advantage of Death in Lavender to speed up the inevitable doom of all of your enemies. My world awaits. You cannot dash through walls with Void Surge while on an empty stomach, but more on that later. With her W above and below, Belveth slams her tail to the ground, damaging, knocking up, and slowing her enemies. If a champion is hit, above and below will refresh Void Surge in the direction of that champion, giving Belveth an avenue to gap close and finish her prey. Be gone! Belveth's E, Royal Maelstrom, roots her in place while she channels a storm of slashes around her that targets the lowest health enemy, minions and monsters included. But be advised that Belveth would never make herself a sitting duck. Royal Maelstrom also gives her damage reduction and lifesteal while doing increased damage based on the target's missing health. Much like Void Surge's cooldown, the number of slashes scales with her attack speed as well. Belveth is not all monstrous. She has a regal side to her and carries herself as any empress would. Who knows, maybe she'll even invite us all for a nice feast or something. What is that? I'm in danger. I guess we'll just finish this champion spotlight out before we all meet our dooms. Belveth's ultimate is Endless Banquet. Its passive allows Belveth to deal true damage on every other basic attack on the same target, regardless of what form she's in. This passive stacks infinitely, rewarding players who keep their eyes on the prize and take down enemies one at a time. Shifting targets will break your stacks, so make sure to choose your meals wisely. As you've already seen, takedowns on champions, as well as epic monsters, leave void coral that Belveth can consume to take on her ultimate form. I will use you well. Once consumed, the coral will explode and damage nearby enemies, as well as grant Belveth a stack of lavender. While in her ultimate form, Belveth gains an increase in her max health, attack range, total attack speed, and out of combat movement speed. As we hinted at before, once Belveth has filled her stomach and assumed her true form, her Q, Void Surge, will gain the ability to pass through walls. Nowhere to run. Now you may be asking, are other void beings safe from Belveth? Nope. If Belveth takes down a Void Epic Monster and consumes its remaining coral, she receives an empowered ultimate that allows her to stay in her true form for a longer duration. Void Coral from a Void Epic Monster also allows Belveth to repurpose minions that die around her and have them reborn as Void Remora, ready to march down the lane and devour. Eating multiple coral will refresh Endless Banquet's duration. Consume, grow, and renew. Of course, if Belveth's ultimate were to time out, she'd lose all her bonuses and empowered Void Surge. When playing Belveth, make sure you're as calculated as she is. While she has the knowledge of millions of years of history within her, her physical body is still new to this world. Belveth is rather weak in the early game, but will grow in strength and power as she consumes more and more. I will remember this. When jungling, make sure to eat as many large monsters as you can to maximize your stacks from Death in Lavender. Belveth's ultimate form gives her a powerful boost in presence and sustain. She's stronger in it than not. And don't hesitate to farm it out until you hit level 6. There's a certain mastery behind it. Let me taste your pain! In the mid-game, look to prioritize killing Rift Herald, or maybe even Baron, as they'll make Belveth uniquely stronger with a longer ultimate duration, as well as grant her Void Remora that amplify her pushing power. Every morsel of this world will fuel our metamorphosis. Belveth's here for her sole mission, to devour the world, so it's not surprising that she isn't the best in team fights, especially when she's not in Endless Banquet. Try to look for opportunities to split push or take on 1v1 skirmishes where your prey, I mean enemies, are alone. If your enemies can't handle the Empress, continue to chase with Void Surge and stop them in their tracks with Above and Below, gaining a refresh on Void Surge should you need to close the gap again. Continue the onslaught with attacks to make the most of Endless Banquet's passive, and once your target is low, execute with Royal Maelstrom to finish the meal. Then move on to your next. When in doubt, not that Belveth would ever have any doubt, consume. Such bravery will live on in me. Belveth is a summation of everything the Void has devoured. Her existence marks the beginning of the end, and her victory is certain. Are you ready to drown in the Lavender Sea? Your Empress awaits. Discover more about Belveth in the links below. The Void demands that I exist. And so I do.
CTBC Bank is Taiwan's top financial institution. But we're not stopping there. We're crafting an international brand and already have over 370 outlets in 14 countries. We are by your side, ready to embrace the future. CTBC Bank is Taiwan's top financial institution. But we're not stopping there. We're crafting an international brand and already have over 370 outlets in 14 countries. We are by your side, ready to embrace the future.好的，欢迎回来今天的第三场比赛。那经过了一个比较长的一个算是调整时间，是好。那当然，我们回到的是等一下会直接进入比赛BP 的环节哦。那、okay. 当然在这个一开始的时候，还是跟大家这个算是修正一件事情，就是我刚不是有讲说 S9 的选手的这个下路两个是台湾选手嘛？那他其实上路也是台湾选手， okay. 对，这个还是要稍微跟观众再稍微修正一下。好，那所以等一下也可以来关注一下这三位台湾选手的一个表现。没错。那当然，另外一边我自己在这个刚刚中间的这段维修时间的时候，其实我因为我们对旁边是对岸室嘛，其实感觉出来了，就是 J Team 的整个气氛听起来还蛮欢快的，所以我觉得他们并没有因为中间这段维修时间吧，对我觉得没有因为中间这段调整时间有受到影响嘛，可能空月包厢订比较晚没关系。我看一下、喔，现在是大概7:50左右，55分左右嘛，所以还行，所以他可能订的是这个什么9点的包厢，10点的包厢，所以比较不敢，所以他刚刚看了他们那个气氛还不错。Okay, okay. 那当然，另外一边的 S9 的话，因为中间这段时间，说不定他们可以，我不知道，因为他们毕竟还是一个比较维修的一个状态嘛，所以我相信这场比赛他们应该算是也是那种双手搓一搓，准备要开始了，准备要进入 BP 环节了。那刚刚我们再帮大家回顾一下刚刚的这个走向嘛，左边是威尔哥嘛，然后船长，然后跟这个库奇，如果照我们刚刚看的没有错的话，右边是那个特朗德加那个瑞纳塔。对，如果没错的话，应该是这样的 BP。那不知道等一下进去应该会一样啦。好、哦，果然只有三边要换一下。是 ，OK， 直接是一个蛮王打 GP。是 ，No Name 这里是康特蛮久的，很老啊，很老、老康了。但现在这个版本血量有增多耶，我不知道蛮王还打不打得过 GP。但应该说应该还是打得过啦、但是有没有那么好杀？因为 GP 如果要跟你赖，不就真的是蛮无赖的吗？就是蹦一枪走掉，蹦一枪走掉赚个钱吃兵。就如果 GP 要真的要扛的话，是可以很浓的、那就是看右边的特朗德有没有机会去针对他。但说真的，现在像老三刚刚提到的，现在体质有上修的情况下面的话，蛮往前面如果要压制，那可能要等6级。主要还是时间压力。对，时间压力在圣九这边是。哦，超级大、边角的话，右边 S9 是 ban 了两只的射手山娜跟露西恩，直接把夫妻给 ban 掉。然后左边的话是杰廷，这里 ban 掉的是克里斯达跟阿里。不给克里斯达加瑞亚打的线哦。不过我们也看了蛮多嘛，就是那种大和 AD， 然后配瑞娜达的线、其实这个是有的。这边先选中路，不给康哦，就是他不是给 Lazar 去康特，选了一个万金油的奥利安娜。
因为我们的理解通常会是，如果这边的话是因为已经吃你自ban了两只 AD 嘛，对，那左边也ban你一只，哦，那所以可能四选你需要亮 AD， 然后等等的，还行吧，他可能反正他就是想 counter， 是他想看一下小 V 玩什么，他 counter 他，终极发育症，三路发育，鬼之发育，哇，这个我看过，就是三十分钟起跳，就是三十分钟，那个对面主堡会自己爆炸，是因为左边你只要十三级以后，对，基本上就是你左边那种阵型，基本上你只要弄起来之后，右边，哎，没得玩，没得玩，没得玩。右边要看一下他的 AD 要选谁，吉克斯，两边都是想走这种比较稳健的一个选角。那这个团得过吗？我怎么觉得团不了啊？因为右边本身并没有一个可以让球女好带的，只有一个蛮王啦。就蛮王转进去球女卷，可是说实话，有那第五只在，他转不进去。然后这样没有人可以配这个球女，这个球女这把能转三个以上，绝对是高手中的高手。那老三，如果听这样讲的话，你认为决心这把是稳的吗？我是觉得应该是赢的啦，因为我觉得右边前面也不快。中间也没比较强，后面这绝对是被吊起来，这不是被吊起来打哦，注音符号，对对 对， 对，这个但是有一个点吧，我觉得他们之所以四选了奥利安娜，有原因是因为他比较稳，就是刚刚也提到了，他是一个你放着他自己玩，他也不太爆，然后对像你讲的，就他也很难玩，但是他不好不容易搭配，但他自己也不太会爆，所以就放着他自己玩，对，然后 BP 上面他也有弹性，对吧？嗯、因为。我刚才想的是，好，今天你要票，如果他是四选是 AD 位的话，你放一个，你可以看一下对方中路选谁，你再去做 counter 嘛。那当然，对方这边刚刚已经亮的是库奇嘛。对啊。那或许觉得不好打，或者是说他不知道拿什么去应对的情况下，他可能这样再看一下，然后看 AD 位的对位去选。不过不管如何，哦，确实像老三讲，没有球可以，没有人可以运球上篮。就这个，然后球女很吃他自己的操作，而且其实台北这战队就 J Team， 他们只要不要。就是不要耍二，全部人走一起，根本不太可能被卷太多。S9 这边可能要打，你说靠蛮王打，如果是蛮王运球上篮有机会吗？听起来好像也不是。没有，我就说有那第五是顶着啊，就那是只会是勾他去，然后啊他，然后全部人打他，就这样没了。如果他要进场的话，是，然后他的其他队友想跟会被 GP 一个大局给 cut。对。所以这个我只能说非常的难打，但是还是可以看啦，前面有的打，毕竟 JT 这个阵容前面还是比较弱。对，好的，那我们要开始今天的第三场比赛，好，也跟观众说一声久等了，久等了，哎，差不多哦，因为照这个刚刚的开始时间的话，刚刚那场应该是已经这场应该是要准备结束，哦，但可以看一下 S9 的开局哦，比较特别是瑞亚达是什么红扫吗？我刚看了一下，是不是瑞亚达是红扫眼，然后走进来？他直接过来想要看这个纳迪鲁斯是不是想上来帮擦眼？没有，他就扫着过来，然后也没有要干嘛。是，其实我觉得最好的话，我觉得圣九这边一等，我就要打个套路了，就是可能要走进去这样子会好一点。OK， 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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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因为我们大部分都会就是可能还是会。而且建议这种比较战机靠后的队伍，就是先打球稳，对对，先球稳，然后再 okay, 再加其他东西进去。下路帮开，就前面有提过嘛，这种下路打不出结果的组合是可以帮开的，对，就是帮打野开，让他比对面打野快节奏快很多。哦，另外一边阿拉奇就稍微辛苦一点了，对，他从上半区往下刷嘛。哦，还是他有套路啊？他看起来想两等抓上，对他是不是有套路的，啊？他这个动作看起来就是想两等抓上，是，他还扣中了。扣这个中应该是打算抓完，有可能要走进去反应。而且 S9 的开局的布置就是，哦，我们先扫过了，哦，所以确保上半区没有任何的视野，确保 GP 绕了过来，但就 Rock 们意识到应该是很难的，他可能要喷闪了，结果是咬了一下，被住起来卡住，鬼不开启。Rock 有点难走，这个，一棒两棒，一刀两刀砍了一下，回一口血，结果扛到 No Name 自己喷闪了。那一看就觉得伤害不太够。另外一边空月是二级往下 gank 恩硕，这里是拍了个被动，再勾了一下，勾了一个瑞娜达回来，欸。不过阿星是有吃了治愈跟交了自己的闪现往后拉了，感觉这是必杀局，欸。没死是怎样？好像有人空招，不知道。这很像必杀局，好像是空月空有个 Q 伤害不够。那两边的大概动向就很清楚了。
阿尔奇在上半区逼了个闪之后呢，也是把这个最近的上半区给吃了。我觉得这波好像是蛮王太慢上了、欸，他感觉这一边就可以往上砍了、欸。对啊，他在干嘛？他等了一下，哦、他刚刚好像卡了、欸，所以他等了一下。我不知道是我、欸、我不知道是我他还砍了一下兵、欸、他砍小兵是吗？对啊，他砍了一下兵，他刚刚很像是不知道是他的脑袋卡了还是网路卡了，还是我们卡了，有可能是我卡了。这个感觉是必杀局呢。哦，我知道 CC 重叠啊。哦，这两个人配合不是很好，一个人基本上就是这波一个人交技能就能杀的。是。哦，不过中路的 Lazar 这一波消耗还是有特长的帮助，就画面一转回来之后发现是 Uniboy 已经这个状态惨了， Uniboy 打回家了，但有优势是接近这个双人线啊，就是你的下路线压完之后你可以进去做视野了，然后刚好的是两边各换了半区野区嘛，不过这个转角要小心啊， S9 这一波还想要继续往前，又是勾了个瑞娜打，这个真的走不掉啊，是真的走不掉，而且小 V 很稳哦，他还是步枪加月影、哦、就是那个重力枪的，这波说实话真的很过分，这样被抓掉是真的有点过分，说实话就你已经没闪了，没有没有，那个线是回来的不是出去的、嗯，他没有必要去那个位置，然后去给勾啊，没有必要这样玩呢、啊，怪怪的。他大可以躲在 AD 后面呢、啊。哎、欸，结果是 Rock 要回家，没有，然后被 Nomad 给留下来了。这个不会有什么结果的。不过下路那两个人是不会有结果的。没有，那看起来蛮明显的，两边的目标就是一致，都是一边，就两边都在吃兵啊，尤其是 Rock。刚普朗克这个他带的是不死之握嘛，那就一定是农兵流啊。Uniboy 看起来打线过得很难受。没事啊，这库奇老扛了。库奇前面就是真的比较弱一些。是，没错。对啊，那前面得让线。又是一勾，空月又来了，确保了河道的视野。JT 在这个时间点的话是强推了一波下路线，想要直接来拿龙提速。炸了个桶，再一枪、欸，打了个不死之握。对，因为他有闪耀剑嘛，可以消耗一下。这一套换血下来是，蛮王是现在没办法动手了，想动手也心有余力不足了。而且下半区的双人线加打野，决定是很好玩的。哎、哦欸，这个感觉、欸。来看一下，先把 Nonne 给炸残，五级 Rock 是满状态，砍了一个、啊，不行，是砍了个火刀是吗？但阿尔奇这边根本没办法限制 Rock。这边蛮王状态太差了，对，蛮王但凡有一点状态能上来帮忙输出，这个 Rock 应该是走不掉的，应该是没闪的。Rock 手上扣一个橘子哦，所以看那个血量可能还是要算进去的。是，两边中路目前 S9 唯一的这个打出优势的点位应该就在中路了。对，这个奥利安娜是压制着库奇的，土高。OK， 下路 J Team 是有把进攻性打出来哦，不断的在尝试。但感觉在左转这里做眼，空月已经看到了这个眼位了，这样。河蟹是，主要刚才他不太敢动这个河蟹，是他没有重击啊。对。但他好像确定到了特朗德不在，敢吃了。哇，这现在竟然是除了中路之外，上下两路都前压哦，这让我反而比较意外一点，就是在选了瑞纳达的这种线上。当然，我觉得前面的击杀还是比较有影响。主要还是换前面第一波那个换野区之后下路被打了双招可以接受，但是死掉是不太能接受。是。那这样子决定就舒服了。我看那个他可以这样子，没错，毫无节制的这样压，那是真的舒服啊。因为一根眼睛等于是封死所有阿拉西有可能绕过来的这个眼位哦、喔，然后就是直接在塔下不断的骚扰，然后一直压，一直压，一直压。哇，这个是很不舒服啊。嗯，水喝完了 ，Uniboy 这边有点难受，感觉需要队友舒压一下。看等一下那迪鲁斯能不能跑线吧，就是你说可以往中路，等一下下一波回补看有没有机会是辅助往中路稍微看一下，给点帮助。最好的话是这波啦，台北之战队，可是那个塔皮看起来小 B 也想吃，不然其实最好是这波下路有线权推完往中路走，然后让 Uniboy 能够回家回补。不然他现在这个状态没磨没血，有点难受。哦，已经开始叫 recall 了。他这个是假装 recall， 嗯，这个是故意在你中路面前 recall， 让你赶快把线推进来，那我就可以吃兵。嗯，不然刚刚他卡着那个炮车可能会掉。哦、小心机就对。这个是打线的一个心机。
不过接下来的话，这下半区 JT 的针对意味就很浓厚了，不仅是打线要压制，开始找打野位置了。阿奇来到六级，那这里控要稍微小心一点哦。六级加控制爆发是有机会死的。红月利用自己的大绝跑了一下，闪现躲过瑞亚达的钩子。他这有点，他这玩的有点太过分了，就他有点玩的像看不起圣球，不能这样玩啊，这样玩就是要喷两个技能啊，不太好。也真的喷了嘛，那就真的有给到尊重了。另外一边上路的对局，传统打满网，这砍着砍着 ，Nonne 的消被消耗的这个幅度也是比较大的。哦、那确实哦，在冈普朗克眼中就是根本没有满网啊，他就是只吃兵啊。没错，对，这冈普朗克就是我只吃兵，变一下，变一下，吃个兵，啊，偶尔你来上来砍我，消耗一下。但他的那个银蛇钱币赚的有点少，是，他有点少在用那个坦克控制吃兵，他可能都是拿那个 Q 去射满网的吧？对，他好像有点没有很注重。又来了，一样的画面，第三次，接二连三、okay、叫了个鸡，叫了闪现，一模一样的画面，难道是互动是 VOD？刚刚也看过这一波，主要是圣九这把他确实也比较好抓的，就是这个 GP 了。对，但是从头到尾 Rock 并没有死啊。他教这 Rock 教招很干脆啊，就你只要愿意住出来啊，我吃完水果你要跟啊，我就交闪。这把扛压扛压的还可以，是，但也跟可能也跟对面的第一波有关系。好，想打消耗，在两个回力镖打状态，应该要是 Q 到感觉杀了。是。有想法，但另外一边的 S9 是顺势把预设给拿下来了，竟然在九分将近要九分半的时候是拿到了这个预设，主要是辅助跑线啊，但其实并没有很赚啊，我觉得，因为下路的亚非利欧是刚刚是没看出他有白刀的，他有白刀的情况下，他赚这个塔皮会赚的超级快。就相当于你拿预示者撞的那个塔一样。对，你那个晕辅助恩说也在跑，很皮耶、欸，空月，他可能觉得不会被处罚吧。而且看他出装，他也是要走这种战斗型的威尔哥的。是他陨落吧，他这个出装直上陨落，现在蛮多的。现在分两个流派啦，冰拳吗？陨落冰拳流派跟圣烈。是。那你自己会比较喜欢哪一种？就是我喜欢海妖啊，暴力的那一种，对不对？因为我看陨落流派的话，前面的战斗力很强啊，就是对砍起来，陨落基本上是追着砍的。陨落比较第陨落刚出来的时候还蛮厉害的，但是陨落到冰拳中间的那个过渡期有点长，那个时间点的那个威尔哥会有点太弱，太容易死了。不过可以看到，在经济面板上面的话是十分半2000块哦，这是纯对线。哦，当然包含了一个击杀啦，这样就2000块了。那接下来下路一样是 JT 强推，再捏第二条龙。其实 JT 的方式就很单纯，反正你不打嘛，那我也在发育，同时我还可以控龙。是，尤其是下路线，就嘟嘟这边的那个 CS 数是确实很少，只少了30只，就输30。OK， 下路是真的是抓了两波之后。这个差距有点太大了。对，然后 Uniboy 这里拿了一个飞机背包，11分钟就两条龙的话，节奏拉的有点太快了。对，对，就是 S9 完全不熟啊，他们是连看都不看，他们是全放。主要是下路输太多了、没办法看啊，看不了。那就想办法塔杀上，怎么说？那可以。这个船长是没有闪现的，先扛了一下，让 Nonne 先扛，开了一个大绝球，你卷的大。终极指令脉冲 ，Rock 在塔下惨遭击杀，是三人夹击，没有空打。是，库奇的 TP 被断了。其实感觉上，这是 S9 在目前能够止损的一个方式哦。稍微塔杀一下上路。他的飞机不知道被谁断了，他这个 TP 奇怪了，刚刚也没人在他附近啊。没事啊，这个他踢上去其实还蛮好的，就是虽然说 Rock 会死，但是那个塔能守住。对，现在是连上古塔都被预设给撞断了，想要抓 Nonne， 然后空月往前砍了一下 ，Nonne 交了闪现能走吗？拆、刀，身上有个 Tick， 烧一下，哎呀，可惜了，有点可惜的是大绝，有点交的有点急躁感觉。可能他觉得已经进斩杀线了，但就真的是差了一点点，可惜了。选手很多都是因为我问过选手那个伤害怎么算嘛，他们很多都是感觉他就会死，就是真的是因为真的你打多了，打够多了，你打够多的话，你一看就知道，像我刚看第一眼就知道差一下。
哦，你连那个 tick 都算进去，对不对？没有，那个就看起来就是擦一下。哦，山哥可以吗？那个巴龙也擦一下，这样。哎呦，那接下来的话 ，S9 啊，这发育确实是摆在比较前面的，但游戏节奏并不站在他们这里啊。他们发育摆很前面，但浓不浓得起来还是一个比较大的问题、哦。前面有说了，他们这个阵容浓起来好像也没对面厉害。对。而且亚菲利欧这个战斗装准备要拿出来了，是狂风加收集者，就偏向是那种两件可以战斗的装备。这个招是吃技能的，对，这个出装那个大招用那个万花，然后那个炸开放烟花的那个很厉害。哦，稍微卡了一下 ，S9 想保视野哦，但另外一边小 B 红白刀超强，哎，是最顶的。但有一个瑞亚大赶过来协防，小 B 还是得给点尊重。不过这有一说一啊，这红白刀这右边 S9 也不敢惹他、啊。是。接下来就要看一下小 B 一个在压三个怎么说，什么意思？阿拉西卡了个柱子没卡好，可惜短了点。这没有柱回去了，这卡住可能小 B 有点小危险哦。感觉至少柱回去逼个闪或逼个治愈吧。哎，结果 Lisa 有想法。被夹击了之后，叫他闪现回到队友身边。哦，那对于接下来说这一波的野区交战，哦，就蛮赚的。嗯，就逼了个球女闪，其实蛮重要的。主要是还卡着他回中的路线啊。是。这波因为不以回中可以尽量的点，那这波可能被迫球女要踢回来了。我觉得，那他如果踢回来的话，因为不以这边看要不要转上，或者他们想越中吗？越中我觉得不太行。嗯，也是可以尝试看看吗？他没双招，好像可以。但是好吗？等兵线，因为蛮王不在线上。等兵线闪现捏晕没有？有想法，但没有。好的，对，好的呢，就是有尝试总比没尝试好嘛，了胜于无嘛。好像想多嘞。我记得，你知道这个算是一个小故事，就是之前我去那个 JTing 的那个训练室访问的时候，然后我就有去看空月他们的那个，空月就把我拉住，我说干嘛？然后他就。拿了一个他的威尔哥，我记得是威尔哥的片段给我，然后他在空中叫你来看一下，他就说：“哎、欸，我跟你讲，这波我超猛。”我说：“干嘛啦？”然后他就拿了一个威尔哥的片段，他说他威尔哥捏晕，然后晕到隐形飞出来的阿卡丽，他就一直跟我秀那一波，说他超秀的，所以我觉得刚刚是有想法的。好，接着画面看到的是下半区，又是 Rock 在塔下被夹击，叫了闪现还是得倒，这就是盲王打 GP 啊！我记得就是主要是。后面的蛮王，就算你 GP 一桶子把冰炸光也没关系，我直接就是进来不讲武德，硬扛五秒砍死你。对。在另外一边看一下空月会不会回报一下 Rock 呢？都是老队友了，老朋友了，对吧？是。你扛一下，那我拿这个预示者，我待会会过给你回报的。其实还好，这个死掉，他其实就是你有把冰吃掉死掉的话都可以接受。是。哇，那上路已经是小 B 一个人推到二塔前了，这是太狠了吧？龙也掉了，第三条好像不是很赚哎、欸，就感觉决心有机会是控这个三。我觉得这第三条龙他们应该要早点换下来打，我觉得啦。嗯，就那个上塔感觉不需要执着，这边运营感觉出了点小问题。是，但看他们的表情哦，感觉这些都没什么问题啊。应该。毕竟他这边是三核心啊，对，他们拖得起啊。他三核长得很大、啊，尤其是你看亚菲利欧现在两件，然后刚不狼被做两次，应该唯一一个五，我觉得这十个里面现在唯一心情不好应该是 Rock， 到底要来几次？他都没玩到啊，你看又来了，助烂。这波附近是有队友的、哦，来看看 Rock 这一波吃完了冰往河道走，就会抓到阿拉西。九等打十一等，两边是擦肩而过，转角遇到爱，阿拉西不敢动手，对，因为他的队友都不在。没错，一个走，一个向左走，向右走，赶快拉开。中路叫了预示者 JT， 想从中路开始转头进攻，而且小 B 这个时候两件套哦，是着实有破坏力的。瑞娜的还是要小心一点。那边 S9 放了一个咬咬夹子。摇摇手榴弹夹子想夹一下，不过 JT 的进攻在预设撞了第二头之后呢，就宣告终止了。回去发育吧。对，继续浓，还是得发育。没错。所以我觉得其实这种节奏，然后看起来就是特别休闲。OK， 吃双食。感觉蓝方的 GP 最快乐的时间就是换来下路的。你都可以吃双食。对，可以吃双食。
这种局就是很双十那个最后面那个全部都小只的时候，一只一只 ban 是不是？没有没有，是一桶 ban，一桶 ban 吗？不是一只一只，是一桶。我说他如果要刷那个毒蛇营地有没有？他就蹦一个，然后等一下，然后再蹦一个 ，CP 值很高。反正就发育局，而且 S9 是给了上路两次的帮助哦，所以哦这个蛮王哦也是有人头落点的。是，对，好，这边要来打个野区了，优势很大。主要是三外塔都已经拿掉了啦，就是没什么好做的，差三千进野区掠夺野区资源呢。差三千 S9 是有机会的，来看一下阿拉西一柱又是空月，他怎么敢走这？交了闪还是死了？跟这次交了大绝也是死了。那接着下来辅助也好像也要跟着陪葬，闪现勾了墙，死不了，应该就走了。还有小 V 的大绝掩护了一下，定三个，但空月确实走的比较前面一点，交了大绝也死了。我只能说这把空月打得很膨胀哎，他怎么敢走那里啊？哦，我就算我不用上帝视角啊，我也不敢，就是也不太可能走那里。哦，因为第一个是我讲给你听，第一个是上路线，说上路线过半没人去收啊。第二个是这个红刚出，那你在人家家吃红，那你觉得对面会干嘛？肯定在附近看嘛，对吧？那第三个是中路线，你光讲第一点就很可疑，你知道吗？就是中路线过半没有人去收，听起来超可疑的。上路线过半也没有人收，啊，然后这个红刚出，你在人家家吃红，吃完了你还想从人家门口过，这个就是走到人家家，然后把他的东西给拿了，然后还想从人家大门口出来，然后说我只借东西而已，我只是借东西而已，我只借东西而已。所以其实这不叫那个不叫什么，不叫偷啊。我只是搬运工而已，对啊，把它搬出来而已，还好啊，我还不是倒了，对，搬出来而已。但说真的，这个人头也就是一个，你知道这叫什么？是干击杀而已，它就是一个普通击杀，无伤大雅啦。但是这种东西多了不太好，说实话。我觉得那个是纪律性哎，就是，因为他这把、就是、你打安全一点不会那样玩的。对他，我不知道，应该是打 S 剩九吧？我觉得他打得有点随便，打得有点随便，因为其实就是论游戏进度的话，拿了这个头的 S9 也没有拿其他东西。他就是拿了一个300，然后我只能说不无小补这种感觉，就拿一个300，但整体的游戏节奏还是在 JT 手中，所以 S9 可能要稍微想一下怎么去突破喽。一样是抓空月的位置，现在空月玩的真的是他玩得很奔放，对啊，他玩得很开心哎，他是看到人，也不管后面是不是黑的，他就捏个晕就上去晕，反正我先揍你一顿再说。但 Uniboy 的 Power Spike 来了，他是面具加终极魔剑了，他现在是超级强。对，可一般我一般看到的都出卢登诶，啊，那个库奇，因为卢登的打到的那个地下的效益非常高。是，而且他要的是那个技能指数，就是那个面具不是会给神话装那个技能值，他可能是要那个 CD 吧。可能是吧，因为选手有时候会根据这个他们当下需要的东西去调整嘛。不过小龙要升了，好吧，这个是 JT 的第三条小龙，本来应该是第四条了。对，他们在第三条的时候，他们把小 V 轮转去上是好的，但是在我觉得正常的应该会是在龙快出的时候再轮转回来，因为他们现在他们的上路是有绝对限权，是他们想轮转就轮转。但他们没有选择轮转，反而是继续推上哦，那是不太好。这波 Uniboy 有弹药包了，有飞机包，不过接下来就是要看了，因为小龙没了嘛，就是 Jetting 小龙这边也没打起来，那这个弹药包就好像是无用之地了。再拖一下吧，现在可以不打这个八龙，扛不太久。等一下，蛮王的分推有就是有希望吗？很难耶，因为现在他们的中线出不去。这个游戏的上下路要能分推，我觉得首先中线不能输太多了。中线如果输太多，上下路是很难走出去的。就对面往下路一削，你就只能后退。对，对面把下路趁那个时间把兵线一清啊，那你也不能干嘛。而且防御塔都被破光了，就是 S9 的防御塔中路两座都没了嘛。S9。这边是看着 JT 在做视野，完全守不住，瑞亚打的位置有点危险哦。还好呀，有柱子，有柱子稍微。这边主要就是球女这边漏了嘛，所以这波可以走过来。对，就跟刚完全不一样，刚是完全没有人漏，视野走进去。对 ，J
决定知道了这个时间点 A9 应该是不会出来交战的，那回头把八龙区这边视野给点亮，骗掉了一根鹰眼，还有一根，稍微照一下，如果他们有在看的话，这边还有一根鹰眼，那如果两个都骗出来的话才可以考虑打。是下路是两位上选手的交手，他连桶没他变到冰了，是，但还想要砍连桶，刷一下。不过 Nonay 这里的话已经是拿麦纳奥极刃了，是，他是追着砍路线的。恩硕直接在忙这个草丛里面直接出钩，这里面就是有人有意识，强冲里直接敲，搭配着是小 V 的大绝炸开，伤害还不错、哦。维亚达是来到了半血以下，不过另外一边怎么单杀了？追着砍到死，感觉是完了，传承啦，有点像是强桶，这个要被单杀哦。那有没传承啦，这不行啊。他刚的状态还蛮好的，他接近八成，是要被单杀，那没关系。接近就是这个教条，就是什么遇事不决，先开八龙，来再来 B 团，正面接团，阿拉西叫闪电先走，因为被两炮直接把阿拉西给打残。嗯 ，OK。那这样子蛮旺就舒服了。刚讲完边线分推如何，马上就开始分推。再吃再吃，是看到脸上吃，在你脸上吃，亮了 TP， 这是一个冈普朗克的 TP， 加入了战局，稍微走位了一下，有连桶炸了一下，来看一下这个是个巴龙的重击局，结果下不去的特朗德这边只能看着空月把巴龙给拿到手。我觉得蛮王这边其实要考虑靠的，单打前不语追着砍到死，直接爆到死。对，哇，现在难道要靠 Nonay 的蛮王了吗？比我想象中的简单，我想象的画面是转上去抢到桶，追着打追着打，小 V 现在无敌了，红白刀红白刀，哇，白刀之进红刀之出，小 V 就要闪现，还有一个治愈在旁边不讲武德，有一把手枪，可惜了，被打到受不了才回头，有点犹豫了一下，大概知道后面有人，但是没办法，已经到那个斩杀线了，只能回头，不回头没机会。是，我觉得那个画面很有趣，因为刚刚有个小 B 追着他砍，砍一砍之后发现好像不行，不能再不还手了，不能再忍无可忍，无需再忍啊，对，忍不住啦。不过有巴龙 buff 的这个加持 ，JT 推塔还是相对容易的。哦呦，两标啊，两标瑞纳达没血了，是，继续推继续推，这个时间点的话是五十秒后的小龙，有一些二十五分半，哦，已经是来到了 JT 的听牌局，在一墙之隔的这个高地上面的话 ，JT 还是选择要推哦，还是想推的，中下的一个分推。但 S9 似乎是完全找不到任何进攻的这个箭头的，完全没有进攻目标，对，不知道怎么守，也不知道怎么打，选择的是 Nonay 这里来单打空月，叫了个鸡，换了个速，再回头守下路，哇，但是下路是来不及守就炸掉了，那个下路塔根本守不住，很难啊，很难，就是叫个鸡，恩硕稍微踩了个地板，勾是勾在了柱子上面，往往很敢。走那个位置其实很容易，要是吃钩的话就要交，被打很多血量，还可能要交大。哇，这节奏掐得很死哦，因为现在小龙升了嘛，让空月威尔哥带人去吃，然后军力的成员其实卡这个野区窄口期也就 OK 了，但最后决定选择的是全员拉掉，然后回头把直接打水龙魂给拿到手了。是，这边丢个一下一下拖一下这边时间，是又是一钩打完龙选择要抱团。恩硕的勾是勾的正是时候的，但另外一边这是一个恶意收购，结果刚好枪有框到小 V， 所以爆了一下把那个人给爆死。不过小 V 这操作是往前线狂风收听者有收掉两个人，不过最后还是倒在了 Lazar 的这个球之下。旁边空月是变成了蛮王的位置，再叫了个鸡往瑞亚达身上招呼过去，空月拿了一个 double。OK， 那这个团战是让 JT 收了一个 ace。哇，刚。Enso 是直接被小 V 打死，对，就兄弟，你抱歉了，很抱歉，哎，我被收买过去了，我很抱歉，对你还不知道我什么样的人吗？被大到就会打你的人，对不对？很抱歉，但没办法，恶意收购了。
接下来是接近的团战胜利，连带着是中下两路的兵营都拿到手了。真的是没打到这里没什么办法。是，首先是组合不允许赢，再来是经济不允许赢。他爆了两三枪啊！对啊，那纳蒂乌斯就啊，兄弟，记得传承我的意志。然后小 P 就 好，上去打。结果后面没人管库奇啊，招都交完了。是三合啊。对啊，这就是三合。为什么说玩到后面无敌啊？因为有三个核心啊。对你杀了一个，每个核心都是一个能打两个的。2800，然后他倒了之后换下一个库奇接手战局。哇，很难玩的、欸，就目前 S9 人头数虽然没有输很多啦，差一颗，但是经济就已经差蛮多了，7000块。是，而且。我觉得空域还蛮有料的，怎么说？因为他买了两条裤子，就是他被冲，你看他装备，他被冲走一条之后，他有另外一条，他两条裤子，不怕被海水冲走。他就是那个出门可以跟人家打赌，对对对，来啊，这条裤子要是我输了，我就脱下来，没错，这边铁毛勾了一下，脱下来之后发现，哎，怎么还有一条？哇，这穿着海滩裤直接往前 ，Rock 这一波是跟着队友一起在塔后强打，由 Uniboy 拿到一个 double，No Nate 想要闪现来说 ，Uniboy 就要闪现躲过这个防御塔的攻击 ，Uniboy 最后是活下来了，追着人砍，最后是空月拿下这个击杀，是。哇，那感觉 S9 是手无缚鸡之力了。我们准备要恭喜，在29分钟的时候 ，JTeam 是血洗 S9， 拿下这把比赛。OK， 而且是顺利的把对方再次的给 ace 掉。啊，恭喜 JTeam。其实内容上就顺顺的，有一些小波折吧。大概可以提的就是，S9 这边有针对上路去压制吧。就 Nonay 这边有单杀有完成，然后且他有压制住那个船长。嗯，对，就可能现在这把整场打下来，感觉最大受害者是 Rock， 好不容易上场，结果一直被住，一直被住，很像是牺牲战术的牺牲的那一环了。对，因为这个阵容基本上 GP 就是自己玩。对，也没办法，因为可以看到威尔哥是针对下路一直在压制嘛，路野也是。主要是因为他下开的时候被圣九的人察觉了，因为有帮打嘛，慢上，所以抓到威尔哥是红开，所以特朗德就是决定直接他吃红，直接去抓上。对，然后他抓上，只要打掉那个 GP 的状态，他再直接去吃那个蓝，威尔哥过来打不过那个特朗德，就会被迫换区啦。然后针对下半区视野控起来，小龙被控。然后唯一老三有提到的大概就会是 JTeam 的第三条龙是否要真的在上路推这么久，因为如果他们是三龙怎么拿下来，通常会这样玩，是那个时间点他们觉得团打不过的队伍才会在那个时间点就是继续推线，但是看起来是应该是团得过了，就他们经济有领先嘛。对，然后等级啊等等，除了船长之外，而且蛮王那个时间点打团其实也没有很厉害。对，他那个时间点有纳奥几任了吗？我有点忘了，但是那个时间点不是他最强的时候，就是那不是马龙最强的时候。好像没有，所以S9 我觉得他们要调整东西还是比较多的，就是可能包含了说你的选角，因为有没有主题性这件事情，我觉得也很重要。对，然后最主要还是不该死的不能死，就比如说那个下路第一波，那个就不该死。你说那个就已经没有闪的，然后兵线是已经要准备要进塔了，没有必要走出去。转角那边嘛，对啊，维纳达那个被勾到就有点有点不应该。那当然，论 BP 来说的话。A9 的主题性稍微低了一点，但 JTeam 这一把是选择这种纯发育的阵型，其实说真的在或许在比较难以跟他们抗衡的队伍的比赛内容里面，他是可以很稳定的发育的。是，但当遇到了可能前半段的这些领跑者们的时候，这种三合的发育阵就不一定可以如期的去打出来，因为我觉得当对方愿意去，因为他们最后是在第二轮 ban 的克里斯达嘛，然后我觉得在对方愿意选克里斯塔的情况下面的话，他们可能就没有办法这么舒服的去弄兵。是，对啊，因为线上你也没有被压制住嘛。然后，另外一边也是亚非洲这条线是疯狂推线的，等于是吉英克斯这边几乎，说真的，吉英克斯这把几乎没有玩到他团基本没有打起来，然后没有看到吉英克斯有机会收割，几乎都没有画面，因为换区了，对，然后他们还死了，所以就炸了，所以这把比赛就比较惨念一点。是，对，那当然 S9 的这个助上战术吧，助上战术其实还挺成功的，毕竟 Rock 死了三次，助上不会赢啊，就是打上通常是没有打下来的快的，因为打下你解放双人线嘛，辅助就会解放出来之后会帮中路，
或者是可以帮你去做一些视野，对，然后去抢一些物件的视野等等的。等一下当然也是要从那个叔叔美满去看一些，就是他们在团战里面，然后老三也提到，就是三河的阵型，他确实是慢，但他破坏力确实是高，因为在对方抓掉亚非利欧之后，应该说在遇到那种就是队伍没办法就是快速提升节奏的时候，就是特别好用。嗯，就你玩着玩着你就觉得赢了，就觉得游戏很好玩。对，哇，我觉得比较尴尬的是右边也是发育阵，其实他有奥利安娜，然后他有金克斯，对，他选到一半不知道什么突然改去想跟对面发育的，但是很明显就是这个版本的发育的答案已经被对面拿光了。对对啊，你转头想一起去发育，就是有点你半路出家想跟他拼，但是差距有点大，很像是那个考试考到一半，嗯，然后结果答案就已经写完了，你就发现自己多填一格，就是那个填画卡多画一格，发现全部画错了，全部画错，全部画错了，想重新画完，但时间不够，时间不够，游戏已经结束了。对，好的，那这场比赛29分22秒的游戏时间，好，冈普朗克已经炸的是全场最高的输出哦，是26387点。嗯、那这当然啦，这主要还是应该是上路两个人在互洗啊。对，因为蛮王也洗蛮多的，18000。对，那当然这把比赛的话 ，H 比较残念一点了。那另外一边要恭喜JT拿下这场比赛的胜利，也要来看一下本场资深关键将的选手中，要恭喜的是小 V 313的亚非里欧啊，这拿下这场比赛的资深关键。Okay。 那当然包含的是除了前期的压线之外，他的经济对位的领先是在游戏结束之后啊，赢到6300块，超级多，两件大装。对。非常会浓的一位选手，然后再来就是，这个在团战中吧，他即便在这个小龙开完的那一波团，大家已经这个玩的还不错，对，玩的还不错，有在自己倒下前收了两个。好的，那再次的恭喜啊，台北决战队拿下这场比赛的胜利。那 S9 的话也比较可惜一点的，还是目前的话应该是也没能取胜的。是，对，也希望他们后续再继续加油啦。哦，因为毕竟这个赛季才刚开始吧，还很长。是，哦，也希望呢他们可以继续找到自己的胜利方程式，主题性也可以更明确一点。没错。那再次恭喜小 V 拿到本场资深关键，也恭喜决定拿下比赛的胜利。广告休息一下，回来呢就第四把比赛了。